是让人得饱足，是让人得帮助，是要带领人得医治，是使人得祝福的那个人。阿们吗？好不好？你想要祝福你旁边的人，怎么祝福？现在就祝福他吧。你希望他可以成为什么样的人？你要祝福他成为什么样的人？祝福你旁边的人。你旁边如果没有人，现在请祝福你前后左右的人。你要祝福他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？祝福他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？祝福完了没？不管你祝福对方成为一个什么样的人，他都必须要在神圣灵的充满里面去完成这样的事情。阿们吗？我真的告诉你，你和我的生命当中都有很多的软弱啦。我们这个礼拜在去小组聚会的时候问，这礼拜你带回去的一句话是什么？哎呀，有人就回答我们，这个心里立志由得我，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。这句话就不用再背了，可不可以晋升一点？虽然行出来由不得我，但是因为圣灵的帮助，所以我可以做一切上帝要我做的事情。同意的说，你的生命当中要有圣灵的充满，也要有圣灵的同在。但我要简单的讲3件事，请你把它记下来。第一件事情叫做圣灵的引导。你如果不太了解什么叫做圣灵的充满，我要请你把它记下来。第一件事情你要记下来的叫做圣灵的引导。如果你还有任何的问题，你可以这样问。第一件叫做圣灵的引导，第二件事情叫做圣灵的内住，从在里面，在内里面以来对 Ekia 在居住的意思。对，圣灵的引导，圣灵的内住。第三件事情叫做圣灵的充满。第三件事情叫做圣灵的充满。为什么要跟你讲这3件事情？如果你还不能明白，我再次提醒你，圣灵的内住是什么？你真的认识耶稣了，你受了洗，悔改归向神了，谁要住在你里面？谁住在你里面？圣灵要住在你里面，你也要邀请圣灵常常的、天天的住在你的里面。这样的一个内住，它会带来一个引导。所以你知道吗？有的时候，我这个礼拜听到一个见证。有一个牧师啊，我有时候在想，真的是不容易。这个牧师的大女儿，因为生命当中遇到软弱，所以发生了一件事，就是他开始出去喝酒，然后甚至遇到不好的朋友吸毒，然后这个孩子跟父亲的关系有很大的决裂。有一天，这个女儿就离家出走。离家出走之后，这个女儿偶尔还会打电话回来。但是他的爸爸只跟他问一件事情：你愿意放弃外面的生活吗？你愿意放弃喝酒的日子吗？你愿意暂时就是离开你那些朋友吗？这个女儿告诉爸爸说没有办法。这个爸爸说：那你就不要回来。1周、2周、3周、1年，这是一对牧师夫妇，我心里面感到很大的难过。1年、2年、3年。你知道这个师母，她在这整个为这个女儿祷告的过程当中，到底付了多少的代价？整整4年的时间，这个妈妈都在一个忧郁症的里面。可是你既然听到我说4年，你就知道神能不能做事情。神能做。这个女儿在这4年的里面，喝酒、交坏朋友、吸毒。然后这个经历生命中很大的挫败，可是爸爸爱她，可是这个女儿也想回家，但是回不来，因为她也不想放下的生活。爸爸希望她回来，但是爸爸也没有办法把门槛就当做没有门槛一样，你就回来就可以。爸爸妈妈常常祷告，天天祷告，常常泪流满面。有的时候你要怎么样在这个时候去告诉弟兄姐妹要有信心？你知道有的时候传讲真理的人，有的时候面临很大的困难。因为你要跟人家讲，你要有信心，因为上帝会帮助你。可是我的女儿在吸毒，你要有信心，上帝帮助你。可是我的女儿每天都不回家。那你要怎么样有信心？你知道这个爸爸有一天他说神啊，他说我需要你。他们常常去小组的时候，
不知道说什么。有的时候太太以泪洗面，就有师母就抱抱他，就安慰他。其实也不用说什么，因为那时候只要陪着就可以了。4年，有一天这个牧师实在受不了了，他说：“圣灵，我现在要去找我的孩子。”他说：“请你帮助我。”你知道，他去上了车，他开始他说：“现在你要引导我，你千万不要有这种，如果你有信心都没关系，如果你没有信心，不要跟他一样，你会迷路。”他说：“圣灵，你要引导我。”上了车，发动就走。圣灵，你叫我左转就左转，你要我右转就右转。他上了车就开始开，左转右转，左转右转，就这样开，开到一家店的门口，把门打开，谁在里面？他女儿在里面。你知道圣灵到底有多大的能力？我可能没有办法在这个时候做什么，但是我因为依靠圣灵，我就这样找到了我的女儿。你知道这个女儿接下来就经历到生命一个很大的蜕变。这女儿后来在这个夏威夷附近呢，他们有一个这个青年会，不知道是 YWC 还是什么的一个青年会，然后就帮助这个女儿。这个团体叫做 Challenge， 就是挑战啊。然后这个女儿就愿意答应接受爸爸妈妈的要求，好，我就去住看看。你知道这个女儿接下来在她20岁之前，生命完全改变过来。结婚、生孩子，然后做师母，嫁给传道人，后来自己还当了传道人。哎，上帝有没有很奇妙？上帝很奇妙，可是圣灵很奇妙，神很奇妙。你知道神在你身上要大大的用你，你会遇到一些挫折，不要难过，因为我知道，你知道这个女儿曾经这么多年的放荡之后，她带领超过1000人的教会，跟她的丈夫。神能不能够用他？阿门。神能够用我们，但我要求神祝福你。谁能够做这件事情？没有人能够做这件事情。你要求神帮助你，你要依靠圣灵在你生命当中的帮助。你知道这个爸爸那一天，他就拼了，反正你叫左转就左转。哇塞！如果你要用这个方式去宜兰玩，我告诉你，那你可能就到不了了。但是你知道，如果你有信心，你知道这个父亲就找他的女儿。我求神祝福你，你的投资你需要圣灵的帮助，因为圣灵要为你祷告。你的孩子需要圣灵的帮助。我讲一个见证，不讲名字。你知道很奇妙，有一个母亲就请我们祷告，为她的孩子祷告。祷告之后，我就1天祷告，2天常常祷告。结果他就跟我做一个见证，他说我常常觉得很惊讶，我的孩子常常不小心，第一次犯错就会被我抓到。哎，第一次犯错都会不小心被抓到，谁会这么倒霉呢？谁就是那个被祷告的那个孩子。第1天去网咖，然后陪妈妈去补习，然后多巧啊！那天妈妈就别的路不走，就走那条路，这不是我儿子的单车吗？就进去一看，哇，儿子在里面，然后儿子偷钱，哇，真的是好巧！然后要买香烟的。才第一次要准备抽烟，妈妈那天就突然临时提早回家。哎，你怎么准备要抽烟？你知道谁会这么倒霉呢？就是那个被祷告的这个人。可是谁会引导这种事情？谁？圣灵啊！你常常把人带到神的面前，你知道圣灵真的会在你生命当中引导我们。这也是为什么我说你如果常常投资，你如果为你的家庭、为你生命当中有任何的疑虑，你要常常在圣灵里面祷告，在光明里面祷告，他会亲自的引导你，阿们吗？我讲这个话我负责，我也不害怕你说什么，因为我知道我们如果没有圣灵的帮助，你都会靠你的脑袋和聪明。可是如果你愿意依靠神，神能够做的事情超过你百千，超过你万，阿们吗？你知道我这礼拜我在跟默想的时候，有一天早上我在默想那一天，我就说主，你今天要跟我说什么呢？那天早上在默想，突然圣灵就很清楚地让我知道，就让我看到一片洋海。他说：“钟义，你要记得一件事。”上帝就让我看着那个海，然后就让我知道，他说：“你常常看我，好像有一瓢水就满足。”他说：“可是你知道吗？我的大。”就像这个海一样大。你知道我们常常跟上帝祷告，但是却把上帝关在一个笼子里面。上帝，你得帮我哦，不过一定要用这个方式帮我，对不对？我一定要有钱哦，不过一定要记得